白沙屯无卡拉车店，啊，到厝诶吼也无开店，啊，就利用我诶简单做功夫对无？啊，人看了甲修理，我也没有看板也无啥，啊，为迄开始参马座路诶行对无吼？啊，看讲早时啊，卡拉车破风，足无方便诶，啊，看咧行，啊，早上咱马座行3点外嘛，我2、3点，脚踏车店无咧做。我想着讲，哎，我本身都有这个技术，起先是带一些补胎的啦，过超2、3年不对嘞，零件也要带，所以以后这8年来一路就这样，车子坏掉，我就给修理，换物件统统免费的啦，跟他做义工的方式啊，你款的服务，我是感觉很自然就这样，也无什么讲要求什么，跟妈祖啊这样一路这样走过来。阿妈做保庇咱平平安安，就是这样。这个内外胎啦吼，啊脚踏啊内外胎吼，这内外胎拢有啦吼，啊一些链条啦吼，哦，真这内外胎啦，啊这就是链条哦，这变式的吼，啊刹车皮啦，哦链条。还有这个刹车线，哦，拢有用到的。拢我查来有用无用无管啦，都爱查啦。啊，这边脚架啦，像这脚架嘛爱查这款的。啊，我你修理过？有，昨天换一个外胎，2条内胎，啊个这个啥卡踏脚踏。哦，你修理的。所以我真感恩啦，真感恩，大家都讲啊免钱的哦。